一些烘焙的职缺哦，像我们这个。人诶，算为一规矩，吼，这是咱人诶一个注意。第二就是讲，咱除了安尼以外，咱要安怎来预防不治，预防咱诶行动诶自如。听众朋友，咱人若伤大颗，这个体重诶压力对咱诶中。啊，进入中年了后呢，中老年了后，大块的讲话用拢骗人的吼。伊、哦、这本身呢，一定爱呢，持续性的运动，才会当维持。啊，施工你若无，啊，苏格兰威士忌，包伊火药，伊会我讲咩？八七的，伊啊，那个。